怎么了？大夫，上次也是这只脚是被哑铃砸了，这次又被开水烫了，这脚是不是留不住了？这隔着袜子呢，又不是开水，烫的不严重啊。还有手机呢。啊，手机找不着了？可能是出门之前落你家了。你是喜欢我呀？啊，故意把手机落我们家，然后可以再去一次。这剧情有点老套了。啊啊！